凉的春暝，老母伫家庭草间写字，拢无人在看电视。我伫生命厅准备考试，一个眼睛写雄雄向个死，忍不住才来想起，离开这段来的眼睛声，已经无法度搁听见。思绪是一支清冷的水，插入心肝，使人深深伤悲。目屎若像泉，流两公滴。较早我是遐呢不捌代志，一声爸爸真罕叫出嘴。看着你，我就惊要死。伫我头前，你拢是一面如铁。我爱讲笑，对待我拢能记记。一声爸爸，真罕叫出嘴。你伫咧，我就惊碎碎。就算咧笑，两面就变苦过面。袂停袂动，世界亲像拢惦起。阿公问我是为什么，我也定定问家己，阿母也无法度处理，我甲老爸就是陪亲。大汉了，渐渐有勇气，哪手会动叫出嘴，等到要叫走路袂负气，一声爸爸已经无人应，怪家己。记爸爸，彼时当作身份人，一马要叫爸爸，只有伫回忆。一声爸爸，已经无人应，目屎流后悔无药医，彼个车声。我要等搁听见，等我爸爸转来才红看电视。